来拍我吗？好吧，但是你必须要把我拍得帅一点才行。你哪里帅呀？我才是最帅的，你不要拍他，拍我吧。Hello Hello，这个火真好吃，不该你吃我的。是的，是的，真的好吃。OK，来吃吧。嘿，大家好，我叫袁成平，来自巴基斯坦。今天我来到了这个丽江的玉龙雪山。哇，我之前也来过丽江，但是没有来过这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特别漂亮，然后这里我来到以后，我感觉它特别舒服。第一就是这里是非常自然的，我们看看我们后面有那么多座山，但是这些的山365天山上都有雪，所以冬天的时候雪很多很多。我爬过了，我之前就是前面就是山到后面，所以没有那么多雪。然后第二个是最好的是这个是草原。现在草原没有草，没有花，但是好像是5、6、7月份的时候，草就是绿的草都出来，然后花也开，然后这边有那个牛还有那个羊都来，然后吃绿色的草，然后我觉得特别好看，然后现在也好看。第三个地方是我们很快就去那边，就叫那个地方叫那个 Blue Moon Valley 蓝月谷 ，right？ 蓝月谷，所以我们等一下去那边。蓝月谷的水都是蓝色的，那些水都是从那个山流下来，然后到那个valley 里面了。所以我们就现在去看看。我很多东西，我等一下我跟你们分享。所以我们 let's go，come on。处女峰知道吗？不知道。就是没有人爬上去过，没有人爬上过没有任何人爬上去过。为什么呢？因为就是它的这个山体是石灰岩，然后像登山的那些工具啊，它一凿上去，它就会滑落下来，所以一直都从来没有人到达过从来没有人到达过那个山顶。包括专业的那些登山队员也是登不上去。但是我们纳西族这边住在这边的纳西族呢，就把它称作是雪山就是圣山，一座神山，然后就有我们纳西族3朵神，它是我们纳西族3朵神的化身，所以神山是它不允许任何人去怎么样在它身上就是爬来爬去的那种所以也有这样的一种寓意。3朵神就是我们纳西族的最大的那个保护神。那里的话是大索道的位置，也是扇子斗的位置，然后也是蓝月谷这个水的这个源头，形成湖泊的这个源头。这个地方的风景超级美，那种庄严、肃静、清幽，融入自然。最近学习压力很大，来到这个神秘的地方以后，非常放松身心的感觉。加上那么点神秘，让人神助。一边走一边看这个小森林，确实中国人对保护自然是很认真的。怪不得这么多人来拍婚纱照，分享他们最幸福的一天。真的，来这里拍婚纱照的人不少，而且今天的天气很舒服。我真的还想在这里多留一会儿。但是还有很美的地方要探索，所以我们不要浪费时间，坐车去蓝月谷看看。红色还是蓝的？我们走过这条路，看到一个民族服装店，他们的服装看起来很有意思，所以我想穿一下拍照给我的家人看看这个民族的服装多美，然后穿起来好看。大致往后拉。我害怕。可以。好，谢谢。是。可
可是我里边穿着羽绒服，像一个座山雕一样。没关系，我也是。从那边走。随便走哈。好的，可以走。拍照当中还学到当地的一个问候语，当时不知道这个意思，后来我就一直跟路边行人用这个问候。真是的嘞。我到这里的时候看到很多人一起用水洗脸，我很好奇地问我的朋友，他说他们相信用这里的水洗脸就会带来幸福。那里的水呢，来自我们玉龙雪山冰雪融化下来的水。那可以游泳吗？不能游泳，但是我们到了那边呢，可以去洗洗手啊，然后去感受一下那个水的温度。然后我们这边的居民呢，就说你洗过那个水以后呢，它会给你带来这个非常好的运气。对，所以一定要去洗洗手。我要很多运气，所以我想洗澡，我想游泳，可以吗？我是入乡随俗的人，我也想试试用这里的水洗手洗脸有什么样的感觉。我的第一个反应就是水又冷又爽。他不会生气吗？他不会生气。哦，他自己起来了。杰克有点害怕。没事啊。走吗？就放在外面的了，如果那里挤了，好，把这个拿掉。走好了啊，走好了啊，没事啊。不可以动吗？不能动，动他会生气。对。抓着他的脚。啊，对，抓住这里。OK。抓住它，那边有乌龟。啊，我不喜欢。抓住它就可以了。那可以，它是动物，很好。Hello， 他生气 ，Sorry， 我是你的朋友，我不会害到你，可以了吗？下车 ，Thank you， 谢谢你。Thank you， 拜拜。这里的人叫他就是双眼皮的帅哥，对吗？我也是，我也有那个双眼皮，我也是帅气，所以我们两个都是一样。在这种情况下，我感到很自由，所以我不会让自己害羞或者害怕。我觉得我内心的小孩还存在，我喜欢让他出来享受这种自由。中国有许多令人叹为观止的地方，希望我能慢慢探索这些地方，而且我建议你们也找时间去探索一下这个神秘的国家。不过现在我要去另外一个地方探索，所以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你们的一键3连给我大鼓励，那我们下期再见。